墨学曾为畜生，如蝎子、小鸟助念。助念一段时间之后，发现它们的身体四肢柔软如棉，这是不是往生的瑞相？是不是能够往生，我们没有法子断定。但是我们可以肯定，他有这个瑞相呢，他脱离畜生道。这个可以肯定，决定生善道。连动物也是如此。走了之后，这个身体全身柔软。这个是瑞相，是好相。